是我们的位置哦，哦，露西，那有个热气球，哦，坐热气球上去看看吧。好，露西，你知道这个怎么用吗？啊，不知道，我以为你知道呢。这里不是有火吗？但是现在，你们有吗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升起来！啊，不是这样啊！怎么？我以为用力踩这里，屏幕会动呢。不是这样吗？不是吗？哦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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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犀牛，犀牛，犀牛，犀牛！啊啊啊！哦，撞上了，撞上了！哦，飞起来了，飞起来了！哦，飞起来了！你好，犀牛！哇，飞起来了，飞起来，飞起来了！露西，你看那边火山了吗？你好，火山！哇，真的好凉快啊！哇，这里还有瀑布呢！露西，现在还不是感叹的时候，我们要逃出去啊！这里确定可以逃出去吗？哦，这里用走的逃出去。现在不行，不行，必须要逃出去。露西，哇，你看右边有江，江水，我们好像要坐江边的船逃出去。露西，我们要逃出去啊！露西，快点逃出去！哇，好帅气啊！哇，哇，哦，好突然！哦，斑马，斑马。看到了吗？哦，你好！哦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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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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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哇！哇！吓到我了！我们现在要逃出才行。通过那个江水，看到那个船了吧？那个船能逃出去吗？好像整个船就可以逃出去。走远一点，就可以看到我妈妈了。我们可以看到我妈妈。我们要逃出去，那个湖水。我觉得在这里生活也挺好的。不行啊，露西，我们要逃出去，不可以在这里生活。哇！火山，火山爆发！啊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啊！谁呀？是谁呀？我呀，我。好危险，好危险，好危险，好危险！啊！我们坠落了！哦，掉下来了！凯文真的在这里无法生活了。啊，真的吗？那你一个人回去吧。一起回去啊！我们一起很久了。你会后悔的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刚刚我们背后有条江嘛，你们看，你往远看一点，还有一个船。啊，我没看到船啊。凯文看到了。真的吗？你相信凯文吧。真的吗？就乘着那个船逃出去。那么我们在这里无法生活。那么你走在前面吧。没有汉堡包，也没有披萨。凯文走在前面。跟着我去，跟着我，跟着我。我们去找船。小心。我们的船还不错吧？感觉还行。哇，船上的青蛙好可爱。现在不是欣赏青蛙的时候啦，这个船都不动的，不会想前进。出发！出发！出发！ Yeah! 出发！ Yeah! 哦！哇！啊！这是撞上了吧？啊，撞上了！啊，刚刚看到的，明明不是这个江啊！上面，上面，那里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上面，上面，上面！上面！又要撞上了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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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水花啊，水花！凯文，这个真的是可以逃出的路吗？确实是条路啊。这又是什么？但是一直这样，感觉方向是对的。这又是哪里？凯文刚刚在上面看的，没有错的呀。早知道就坐着热气球飞走了。我就说嘛，船太小了吧？什么嘛？要结束了吧？希望是这样吧。啊，这是通向哪里啊？啊，我看不见，看不见。哦。哦，什么？下错了，下错了！什么？吓死我了！
超级大大露西，超级大！等一下，这回滚下来了啊！哦，什么什么什么？啊！不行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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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哦哦！快点，快点，快跑！啊！这不是逃出去的路吗？啊，石头！哦，是急流！啊，等一下！急流谁？等一下！酒精！什么？我们现在都湿透了。不行！怎么感觉黏黏的？不行！嗯，好像是什么山啊这里。不，这里哪儿啊？这不是村庄吗？我们在哪儿？不，这里确定可以逃出去吗？我们好像在这里问路才行。那里好像应该有人生活。没错，好像是有人生活。哦，但是他们不会抓我们去吃了吧？哦，怎么可能？哈哈哈哈。那我们先下去吧。好。头好晕。现在凯文都不知道怎么办了呢。船是凯文发现的。露西，你走在前面。是，现在让我向前。我好害怕啊，露西。我现在打不起精神。哦，你先往前走吧。往前？你先走。是啊，这里，你确定这里有路吗？啊，凯文，为什么这么胆小啊？什么？啊！别闹了，真是的。可怕，可怕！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什么呀？难道是坐着这个升上去，然后就能逃出去了？不知道。我现在什么都不知道，我相信露西。好像真的要坐这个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坐下了吧，快坐下。但是。哇，你好！这个，我们好像又错了。哦，还有吹风。啊，有一只熊。不，熊和我们对上眼了。哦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升上去了，升上去了！看，这是小熊。哦，露西，是小猴子呀！你好。猴子就是在啊。真的不要这样啊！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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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？好像要升高一点才行。什么？我们升上来了，有点像蹦极的感觉。不行不行，我知道可能要下降的。好像人猿泰山啊，凯文是泰山呀！有趣有趣有趣！跳起来跳起来跳起来！吓死我了！好害怕好害怕！好帅！我现在真的好帅！升起来了呀！跳起来跳起来！哇哇哇！我也从这里要跳下去吧！露西，快到家了！我好像快到家了！天哪！等一下！凯文有跟在我后面吗？哦，我跟着你的，一直。出来了，凯文一直被困着呢，往前一点吧，往前一点。露西终于逃出来了，加油，加油！哦，但是露西和我呢，其他游戏都行，但是好像不适合逃脱游戏啊。的确，但是也逃出来了嘛。我们还是在录音棚里见吧。好，录音棚里面见面吧。那么凯文和露西下次会带来非常有趣的视频哦，朋友们，再见。